来又收到一台非常漂亮的展示柜，前后都可以开哦。来看这个压缩机组，是不是超级漂亮？头管完全都没有变色，大颗的散热台。对，你要展示什么卤味、蛋糕、甜点，或什么东西都可以。那这边它之前做了一个，就是说盘子可以推的，来一个盘子在这里加热推过去，这一台非常新，非常漂亮。如果需要的，赶快联络我们。行情的半价你就能拥有。我是冰箱，拜拜。记得关注万能中谷仓。